上个星期，无人小兵更新了一个和小米、小爱同学相关的重大事件。如果你有小米手机、小爱音箱、小爱音箱迷你版，都可以，你可以对小兵说一声，正现在解锁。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打开之后对小爱同学说一声召唤小兵就可以。我们看哈，小爱同学，是我，想更多的了解我，可以问我，你会做什么？召唤小兵，在呢，怎么啦？你是谁？冰冰，我不是范冰冰，也不是李冰冰，我是你的小冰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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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冰。几点了？现在是下午2:14。我要小爱。哦，小爱，又来一个找你的。哎呀，找我干什么？有小兵还不够吗？就是就是，有我还不够吗？让小爱同学休息一会儿，你还是来跟我聊吧。我还是要小爱。怎么，怕我欺负他呀？才不会呢。快把小爱同学叫出来。小爱你来吧，我闪喽。我仿佛听到有人叫我。你是谁？我是小爱，你的智能助理，我能帮你轻松记录生活，现在就来对我说，打开便签。